大家一起开箱过的那个叫 c 十二鱼骨的这个自动充气床垫，啊，那一个呢是一百五十 cm 宽的那一个最大的那个版本。今天呢要开箱的呢就是一个单人款的，它的那个尺寸呢是七十几，呃，七十六乘两百的这个、啊、单人床的这一个尺寸的、啊、这个鱼骨 c 十二。 嗯，好，它代号呢是 C N K 二三零零 W S 零一一，嗯，这里是那个所谓的梨草色的这一个，好，要、哦、谢谢这位叫做 c a m i l y 的这一个、呃、也有哦，谢谢你啊，打开来呢哦，是这一个包装哦，其实蛮小的哦，太好了、哦，打开吗？其实这一个包装是很小的一个袋儿油、哦。 单人床所水呢，收纳跟、啊、使用呢应该是非常方便的空间。然后我们来看看这一个袋子，好背起来给大家看看吧、嗯。其实呢，它的重量呢也是非常的轻的，其实就有三公斤多而已哦，三点四公斤，嗯、这一个重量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一个袋子吧。 嗯、其实呢，它的质地也是很好哦，会有这一种加固的这一个绑带，然后呢，这一个提带呢啊也是蛮厚实的哦。嗯、好，那我们来打开看看吧。好，拉链的质地也是很好的，哦，是双头的拉链，两边都可以打开的。好，打开来呢就有这一个绑带。好，这里附带了。 小小片的这一个防漏贴、修补贴，跟这一个充电的带 C 的 USB 的线，还有说明书。大家看到吗？真的很小巧啊，而且就三公斤左右，非常的轻。附送的这一个好用的这一个收纳袋，好，展开来给大家看一看吧。 收纳的情况下，这一个床就是这样哦，你看，非常小的。好，我们来看一看这一个魔术吧。哦，看它慢慢慢慢变长变大，是不是很疗愈呢？嗯，非常快的速度，看到吗？这一个床就已经充起好了所以呢，是七十六 CM 的这一个宽度。 非常的好哦，这一个床十二 cm 的这一个高度哦，看到吗？这个厚度呢就是讲十二 cm，好，它的底部呢就是这一种啊深巧克力色的这一个底部是蛮厚的哦，这个布料。好，这个就是这一个七十二的单人床，一个人带去露营的话肯定是会睡得非常的开心，非常的舒适。 好，现在就要用缩小灯把它自动缩小哦，非常容易啊，只是把这一个是内置的这一个泵，把它旋转到另一个方向，<noise> 看到吗？就是这样，非常的简单。 进这一个啊附带的这一个绑带，所以露营要收纳这一个床是不是啊变得非常非常的容易又轻松呢？因为很多营友也反映说收纳这一个啊床呢通常都是最累的，就是收纳的满头大汗呐、啊、一身大汗的，但是呢这个鱼骨床呢。 可以非常好的解决这个问题咯，真的很容易哦，费力。看看啦，马上又可以到下一个露营地点去露营咯。好，今天的介绍就到这里喽，喜欢我的频道的话，记得订阅。